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去装个空调啊！顾客说我这儿没有墙，来了也能装。哎呀，这家伙厉害了啊！没有墙都能装。我们等会儿去看看咋回事。慢点，啊！这全是玻璃。这个可以啊？这个不可以吗？哦，可以。这要的就是这个感觉。对呀、嘿嘿，我说你这要不然这全是玻璃，你这搞不起来呢。我刚才不告诉你吗？要你们拿那什么吗？哦，对，手枪这儿是。哦，有。打仗撕的嘛。有。一转就可以。这是你弄的这个板？我弄的。喂，老师傅有点实力啊。可以。我搁家就是做装修的，这个板子还不好弄。美的省电芯，这支架就用原来这个喽，就用那个原来的啊，用。能省给他省一点，省一点，那支架可以用，确实可以用。可以用就用。哎，对，给你能用都给你用，能省给你省，省不了人叫我帮你省也没办法。现在谁都是没有办法。对。像你们干这个，你们也能知道，这2年这个买卖都不容易做，对，不容易好做。都是往下坚持。要是买卖好做的话，何必找弄到这顶来呢？是，水平是打准喽，整水平点，要不然到时候漏水麻烦，行吧？哎，你这脖子上整啥玩意？整的真是雀白呢。啊？早上磨粉了。啥磨粉？你这早上磨粉这没打匀呢。王师傅，这老师傅有两下子吧？这玻璃房人家都能给你挂起来。开玩笑，高手在民间。这一点你就不如老师傅了啊！你这玩意儿要学习一下，可以借鉴一下，知道吧？以后人家顾客说没有墙能不能装，能想办法。这老师傅这个还是经验啊！一般人来看了一下，四周都是玻璃，这咋装不起来？东西要拿稳哦，这打支架这个是留神，下面车管的是，注意安全，必须的。其实小哥建议大家买空调啊，我们建议还是不要买品牌的入门款，尽量买个这个一级能效的啊。大家其实你们心里可能会想，哎呀，都是美的啊，1级3级无所谓，效果都很好。其实你们都错了啊，1级能效的做工用量更好啊。比如说像3级能效，外机就单排通的，1级能效通常外机都是要么是双排，要么是1.6排。节流装置呢，通常3级能效的都是毛细管，1级能效的一般都是膨胀环啊。所以1级能效的空调为什么更省电？就是用料多，然后配置更好，也就是这个意思。不要以为说，哎呀，我买个大品牌，买个入门款的就行，不是这么回事啊。哎呀，莫师傅这家伙有劲儿，这空调还可以啊，人不用出去，趴着就进了啊。抽真空是32环保型制冷机，歇会儿，给它抽一会儿。甭管它定频还是变频，只要是32制冷机就必须得抽，安全永远排在第一位啊！马上试个机啊，看看这效果行不行。其实这玻璃房，到时候老师傅你要多装点窗帘儿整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，然后顾客对效果还是比较满意的啊，因为他这个空调它本身就是他自己的，拆的时候效果可以，我们拖过来给他装。然后还是那句话，这老师傅确实有才，这家伙没有墙他都能给他想办法给他整起来，这个动手能力还是可以的。然后如果遇到这种情况下，大家可以借鉴一下啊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